店里咋样？买的羊肉大娘，今个做羊肉嘞。你留着钱寻个媳妇吧呀，别都吃喽了。我是一人吃饱，全家不饿，闲着弄啊，除了吃还是吃。涼風輕輕吹到，似填進了我耳襟。夏天都會聽不見聲音，日子匆匆走過，會令我有百感生。記掛那一片景象繽紛。大哥，哟，今个做的啥好吃的呀？这个做的羊头。羊头啊？我再不吃的膻气。我做的它一点都不膻气。我做好了，我看你吃不吃。来，你先帮我烙，我去配佐料去。隨風輕輕吹到，你步進了我的心，在一息間改變我一生。付出多少熱情也沒法去計得真，卻也不需再驚懼風雨侵。来，可乐，吃一个。我不吃。好吃，你尝尝哎。还不孬嘞，还不膻。还热嘞，给大娘送过去。哎，大娘做好了，吃吧。咦，这咋吃？拿出啃了呗，就这样哈。好吃不，大娘？好吃坏了。你吃完羊头了，你到门再给我说个媒啊。说没呢，知啥？不知道。